大家好，我是中气爱。5月27日，马娃在保持超强台风强度的基础上，不断吸入西南季风环流，急速扩大。卫星云图可见，马娃越来越胖，云系布满整个暖池。与此同时，台风眼始终清晰。事实上，在你看不到的地方，马娃的核心区一直在进行双眼皮手术。不过，它是把双眼皮搞成单眼皮，在气象上说，这叫眼壁置换。眼壁置换的结果一般是台风越来越大，越来越散。马娃也在朝着这个方向发展。马娃已于5月27日傍晚进入我国48小时警戒线，未来还将继续向西移动，最大可能是5月29日靠近我国24小时警戒线，然后停下来，在我国台湾以东约350公里处兜兜转转2-3天，随后在6月初转弯去日本以南洋面，但也不排除在减弱后6月上旬回马枪登陆我国台湾的可能性。但不管怎么样，马娃对我国陆地的风雨影响都不会太强，真正要关注的是马娃外围下沉气流给南方带来的大范围高温天气。如果把马娃比作空调，那么外围下沉气流就类似空调外机，吹出来的都是热热的风。在马娃靠近之前，副热带高压已经大举西伸北台，控制江南和华南。5月26日晚上，暖湿气流和留守冷空气在副高北侧激战，湖北、安徽等地雷雨整夜，其中安徽铜陵10几个小时倒水200毫米以上，直接打破5月日降水量记录。武汉北郊降水量甚至逼近350毫米，上海也突然暴雨，这是今年以来长江流域最为激烈的一场暴雨。与之前暖湿气流打了就跑不同，这次有大老板副高亲自撑腰。27日白天，暖湿气流直接赶跑了冷空气，下午江汉平原为云开路散，气温飙升到30度以上，体感瞬间从梅雨切换到3伏天。而在更南边的江南华南，副高控制下的那种高温闷热的体感全面袭来，下午江西湖南气温升到33到36度，其中南昌35.6度，拿下今年首个高温日。接下来在马娃推动下，庞大的副热带高压还要继续西伸北台，向北推进到淮河沿线，向西覆盖整个云南。与此同时，马娃的空调外机也要赶到，这就造成了3个后果。第一，南方的高温还要加强扩大，不仅湖南、江西高温继续，除华东沿海和山区外，南方大部气温都要升到35度上下，部分地区甚至可能逼近5月最高纪录。譬如说福建西部和南部、广东中北部有可能出现37度以上高温，漳州预报了40度。长三角虽然吹海风得以屏蔽内陆热浪，但也要体验30度以上的桑拿天。第二，北方降雨全面展开，雨势继续增强，随着暖湿气流全军出击，北方今天已经开始下雨，接下来副高还将把主雨带直接顶到黄淮、豫东、皖北、苏北以及大巴山区，雨量可达50到150毫米，而且还伴随着激烈的强对流天气。这些地方的朋友要以应对7、8月汛期暴雨的方式对待本轮暴雨。第三，西南特别是云南热浪即将极端化，干热气团此前已在云南制造了多轮热浪，但这次副高的到来无异于火中送炭，强联合下，云南干热季将进入巅峰期。干热河谷中的巧家5月26日预报出了45度，5月27日的预报虽然有所下降，但也达到了43度。由于这次热度爆表，暖层深厚，就连1-2千米的山区高原气温也要升到30甚至35度。云南、贵州、广西和四川南部要特别防范中暑，特别警惕森林火灾的风险。这轮高温何时结束，还是要看马娃的脸色。目前来看，5月29日之后，长江流域和华东沿海的热度就将有所下降，但直面空调外机的广东、福建将面临副高和台风外围下沉的双重加热，空调外机堪称超长待机，持续炎热要拖到6月。另一个高温重点，云南也是同病相怜，高温也要拖到6月。但好消息是，6·1儿童节后，云南真的要下雨了。好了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建议关注中西爱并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